刚好路过，我刚好路过，因为我今天运气很好，哎，路过就刚好看到一台马王停在旁边。我来看车。对，没有，车主说让我拍，但不要拍到车牌。LaFerrari 在我面前。在直播秀出全球限量的法拉利马王，主播廖盈婷展现他在车界的功力还有人脉力，也成为专业财经频道的主打巨星。因为他十二缸的这个爆发力还是很强。你现在是叫嚣的意思是不是？叫嚣，对对。林志行，我们输人不输阵，我们先去918 stand by， 因为我们现在要现场 PK。哎，我这样 V 八落很多哎。一身赛车服，拥有 FIA 国际驾照的德哥，对上玩车无数的林志兴，就近好戏。七台猛兽力挺，从油电三王到最速大牛，还有双 B 车厂的超跑梦，一次集结，相挺廖盈婷的全新实景汽车节目。几位超跑收藏家还破例带观众进入车库，资深玩家将军也站台力挺，开场的阵容就将近5亿。不是纯业务的角度，或者是纯市场的角度，是真的贴近消费者的角度，就是不同面向角度全部要整合起来，然后也不要受限说，哎，就是摄影棚里面在谈，其实我们多一点点的跟民众的互动，然后多一点点的出来拍拍照，我觉得那种更可以贴近这个一般用车人他们需要的东西，对不对？有车友相挺，被誉为车界女神的廖盈婷，要给观众前所未有的车讯新视野。德仁新闻娱乐中心综合报道。